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大嫂。今天做个南瓜饼。里面很多籽，会不会拿来冻？可以啊，晒干就行了。削皮，切薄片好酥的。都看一下，上锅巾，把它盖住。六兩幾，放點白糖，菠蘿素葉，可以了，回去了。自己种的南瓜，水分不够，要加一点水。Theo thoảng sẽ còn nó sẽ phun đồ suy đó, nó có cả.差不多了。大火蒸，盖住。蒸了20分钟，看一下熟没有。很有弹性哦，可以了。它凉一点，再吃比较好吃。都凉了。实际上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大嫂。今天做个南瓜饼。里面很多籽。可以啊，晒干就行了。削皮，切薄片好酥的。
量得给。放点白糖。菠萝树叶。可以了，回去了。水关吧。快熟了。现在好了没有？可以了，我筷子的菜烂了。地里种的南瓜，水分不够，要加一点水。Kêu thoáng sẽ rồi nó sẽ phóng vào đây đó. Nó có cả.差不多了。不粘。大火蒸，蒸了20分钟，看一下熟没有。很有弹性哦，可以了。它凉一点，再吃比较好吃。都凉了。实际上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大嫂。今天做个南瓜饼。里面很多籽，可以拿来冻，可以啊，晒干就行了。削皮，切薄片好酥的。都可以了，上锅蒸，把它盖住。量得给。放点白糖。菠萝树叶。可以了，回去了。水关吧。
里种的南瓜，水分不够，又加一点水。可以了，佢有糖啫，我使放落水啦，我加。差不多了，不粘。大火蒸。蒸了20分钟，看一下熟没有？很有弹性哦，可以了。它凉一点，再吃比较好吃。都凉了。实际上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乡村大嫂。今天做个南瓜饼。里面很多籽，可以拿来冻，可以啊，晒干了行。